嗨，大家好。上一期我们讲了一个非常关键的变量，权力能不能安全退场。当一个制度里权力无法安全退出，战争的概率就会上升。但问题来了，就算战争可以延迟风险，它为什么还能带来支持？为什么有些国家一旦进入冲突，内部反而更稳定了？今天这一期我们只讲一个问题：战争是怎么变成维稳工具的？你可以回想一下，很多时候，一个国家在和平时期，内部问题很多，经济压力、社会矛盾、意见分歧，但一旦外部冲突出现，这些问题会发生什么？你会发现一个变化，争论减少了，声音变少了，立场更统一了，甚至有时候支持率会上升。这不是个别现象，这是一个反复出现的结构现象。我们先讲第一个机制，外部敌人。当一个社会突然面对一个外部威胁，会发生什么？人的注意力会集中，原本的分歧会被压低，因为此时问题不再是我们内部谁对谁错，而变成我们对他们。这个转变非常关键，它把一个复杂社会简化成两个阵营。这个时候，内部冲突的空间自然会被压缩，这就是敌人效应。第二个机制，安全优先。在和平时期，人们更关心收入、公平、自由、机会，但一旦进入冲突，优先级会改变，安全会变成第一位。当安全变成第一位，很多原本重要的问题就会被推到后面。这个时候，一些声音会被认为不合时宜、不重要，甚至不应该出现。于是，反对声音自然减少，不是一定被强制压制，而是被环境压缩了。第三个机制，紧急状态。在正常情况下，很多权力是有限的，但在冲突中会发生一个变化，特殊时期出现了，而特殊时期往往意味着规则可以调整，权力可以扩大，行动可以加快。很多平时做不到的事情，在这种情况下变得合理。你要注意一点，这些变化不一定是人为设计的，而是制度本身在应对压力时自动发生的变化。我们把刚才讲的3点合在一起：敌人效应、统一内部、安全优先、压低分歧、紧急状态、扩大权力。当这3件事同时发生，会形成一个结果，内部变得更稳定，至少在短期内。这就是为什么一些国家在冲突中反而更稳。我们用一个更简单的类比，一个公司平时内部争吵很多，部门冲突、利益分歧、意见不同，但突然有一天，公司面临一个外部危机，比如行业巨头打压、市场崩盘、生死存亡，你会发现内部争吵减少了，大家开始合作，决策变快了。不是因为问题解决了，而是被更大的问题掩盖了。国家也是一样。所以我们把这一期核心结论说清楚：战争并不一定是为了胜利，在某些情况下，战争更重要的作用是维持内部结构，延迟内部压力，稳定权力运行。它不只是军事行为，它也是一种政治工具。但问题来了，如果战争可以稳定内部，为什么有些战争反而会导致崩溃？为什么有的国家打仗越来越稳，而有的国家一打就乱？下一期我们讲
为什么有的国家能承受战争，有的不能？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朋友们点赞、关注、评论，谢谢大家。